我们学完了哆来咪发嗦拉西七个音，也就是这个 C 调指法里面的所有的指法，我们都基本音都学完了。我们现在就用它来吹一首全世界最流行的歌曲《小星星》。我先用 C 调的来吹一下。这是 C 调的，我现在用 D 调的来吹一下。好，这首《小星星》这首歌曲我们就学完了。这个我们再次提醒一下，这个就是把所有手指都按上，这个轻吹，正常吹的这个力度是比较轻的，所以轻吹跟重吹要不断的练习，然后培养你这个气息的控制力。这是 C 调的。